我来念歌咯。昔时贤文花女谆谆，故事拄啊讲到廖添丁红龟来到德山地。这个土地过去上侪人讲的话，你要会记哩偌济？车行到伊就暗暝伊就丢，哎哟崩空啦！礼拜日文昌你来去搞啊过年啊？哪有？烤肉鸡，烤肉鸡，我不来吃。麻婆汤啊，米糕、凉面、臭豆腐、大肠面线、八宝酥、心汤、鸡肉饭、卤肉饭、面。泡一杯咖啡，兄一个茶，医疗也来坐。讲戏出烧交杯，甲历史约会，找找故乡的爸母话。暖暖站门客，咱的故事探万地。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，站门客电台制作，公司主持。饭面烧鸡肚看莲汤，牛肉面、肉粽、肉丸子。